你瞧那哈喇子，又瞧见婆婆拿冻干桶了，又瞧见拿这冻干桶了。等等，这个是给你做训练用的，那天天当零食吃啊？什么家庭条件啊？啊？哎，对，你只要溜须婆婆听话，那必须就有奖励。对，这就是奖励用的，瞧见了吗？这里边大肉肉、小冻干啥没有。我跟你说，必须训练的时候才能给吃。你瞧，呵，一碗婆婆嘴里进根狗毛。哎，对，啪啪啪，就你这毛啊，四处飞。盘腿儿，哎，不许抢答了啊！不许抢答了，不许抢答啊！不许抢答。下回抢答不算了啊！下回抢答，我跟你说不带抢答玩啊！盘腿儿，哎，对，这样才给啊！哎，不算，重来，盘腿儿，哎，对，好，真棒，带好，带好，哎，啊，对对，你瞧我们，可是婆婆没说呀，我这还对，你看这。就这小怂玩意儿你不稀罕啊？就养这么一小玩意儿你不稀罕啊？你瞧瞧，爱吃这小冻干，瞧见了吗？来，哎呀，我跟你说，大好，这就是情绪价值，你就是婆婆的情绪价值。我告诉你，来，来，来，哎，行了，行了，下课，下课。